第一个喝不喝？问一下我助理，不喝。真的吗？好东西来的，不听啊！恭喜你错过了。我就知道啊，一上来肯定没好东西。第二个喝不喝？你先说今晚这些能不能喝的，到底都是能喝的。有没有爱喝的？有，哎，被我抓到了，这边肯定可以喝。你喝啊？我喝，我喝。大口大口。啊？什么？但是好香啊！你不是喜欢吃吗？说真的还可以，我不能理解。我居然能接受。第三个喝不喝？这个一定是好喝的，为什么？负负得正。前面两个都是难喝，这个一定好喝。你确定哦？来到心虚，哎，不想好喝，因为它好喝。那你喝一下。好酸，柠檬水是吧？对啊，我放了5颗柠檬。没有。第四个喝不喝？今晚到底有没有冷？有到底有沒有好喝的？有。哎，兄弟，兄弟，再飲咗佢，飲咗佢。飲。喂，你不要吐啊！我有再不会信你。